现如今大家都喜欢养一只狗狗当做宠物，这可以为平淡的生活增添几分乐趣。不过有的主人就喜欢拿自家狗子找乐子。狗子睡得正香呢，主人直接拿来好吃的放在狗狗面前，狗狗还以为自己做梦了呢，怎么这么香，哈喇子都要流出来了。睁开眼发现居然不是做梦，直接开吃，真是太香了。有的狗狗是真的相当聪明了，居然还会帮主人摇椅子呢。主人躺在椅子上看手机，可忙坏了后面的狗狗了，真是太好玩了。狗狗也是相当粘人的，有机会就想跟主人贴贴，主人还想做个仰卧起坐呢，没想到狗狗直接过来趴肚子上了，这大体格子，主人想起都起不来，狗子还一脸的若无其事呢，真是没谁了。没想到这边主人刚躺下就睡着了，德牧跟主人躺在一起睡，睡眼朦胧的，还以为邻居家在装修呢，仔细一听才发现主人在打呼噜，简直烦死狗了。德牧赶紧转身对着主人就开亲，试图唤醒主人沉睡的心，没想到这一招根本不管用，德牧真是要被气死了，真是太好玩了。你知道吸盘鱼吗？这是一种相当奇葩的鱼类，靠吸附在其他大型鱼类身上生活。鲸鱼面对这个出现在自己身边的小家伙，丝毫不介意。吸盘鱼身下独特的吸盘状结构，使得它们可以轻松吸附在大型鱼类身上，靠这种方式来长途跋涉，简直不要太省力。跟随在这些大鱼身上生活，吸盘鱼的足迹遍布于世界各地，它们的食物来源也非常简单。除了吃这些大鱼的残羹剩饭之外，一些在大鱼身上的寄生虫也会被它们吃干净。正是因为这种互利共生的关系，才让吸盘鱼安全的生存到今天。一些潜水员在水下潜水时，也不可避免会被吸盘鱼盯上，这家伙也是相当的倔强，持续跟在潜水员身边。可人们灵活的身体却不是他能轻松吸附上去的，而且潜水员的头顶还有着茂密的长发，任由他努力都无法贴到人身上。而在这边，吸盘鱼想对潜水员下手，不断的在他头顶盘旋，但努力了大半天都没有成功。少数的头发是阻挡他吸附关键，眼前的画面让人哭笑不得。但凡对方头发再少一点，都不会是这样的结局。犀牛虽然是食草动物，但它的攻击力不容小觑，可是自然界中的狠角色。厚厚的皮肤就像铠甲一样。一头犀牛正在进食，而野猪想要来蹭吃的，没想到犀牛下1秒就发怒了。犀牛仰起头，一下子把野猪给顶了起来，而后野猪在空中旋转360度，重重摔在地上。这种摔法不死也得重伤了，估计下次见他是个胆子也不敢再来跟犀牛抢吃的了吧。犀牛的胆子天生就大，当他遇到大象之后也是非常的嚣张，朝着大象就顶撞了过去，而大象当即给他上了一课，用象鼻子不停地撞击犀牛，吓得犀牛母子跑到了河里。犀牛也意识到了双方的体型差距太大，于是便落荒而逃。长颈鹿应该是自然界中最高的食草动物，由于体型太大，很多猛兽都对它没有办法，而犀牛却不信邪，总想找机会去挑战一下。这天长颈鹿正在吃树叶，犀牛鬼鬼祟祟绕到长颈鹿身后，用自己的犄角顶撞长颈鹿，可谁知接下来的一幕让人笑喷了。长颈鹿一再忍让，却发现自己的沉默会让犀牛变本加厉，于是抬起后腿冲着犀牛头来了一脚，只听啪的一声，犀牛吃疼的转身离开。这下应该长记性了吧。动物界有真情实爱吗？很多种类的动物都是为了生理需求才去表现的跟平常不一样，比如马儿为了交配权，对着小母马一顿追，只有追上它才能有机可乘，真的是此追非彼追，但是都得追。还有牛牛为了交配权，需要跟同性别的牛牛进行一番较量，在胜者为王的时代，只有强者才有交配权。还有长颈鹿，更有点好笑，为了交配，他们相互甩脖子，场面搞笑的不得了。然而他们这些动物得到伴侣以后并没有多么珍惜，仅仅是解决完生理需求，完成繁衍后代的任务，接着穿上裤子就走人了。但是有一个动物非常懂事，这个动物就是馒头蟹。别看是小螃蟹，它们对老婆嘎嘎好。螃蟹本来是行动缓慢的动物，遇到威胁自己都很难跑路，而馒头蟹居然还会带着老婆一起跑路。都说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馒头蟹倒是爱得深沉，先把老婆藏好再说，真是地球好老公。说到斗牛，大家都会想到西班牙。那么西班牙的斗牛到底有多强悍呢？明知道公牛性情刚烈，小伙子还要去挑衅公牛，小伙子吓得跳到了水中，没想到公牛居然也紧随其后，直接毫不犹豫地跳入水中。不得不说也太强悍了。相信大家都听说过，公牛对红色特别敏感，看见红色就感觉是一种挑衅，而斗牛士往往会拿着红色的布料去斗牛，引诱着公牛撞到红布上，这招真是屡试不爽。还有的斗牛士直接在身上加上红布料，这样公牛就会直接朝着斗牛士撞去，撞过去的时候，斗牛士直接开始整活，直接在公牛背上翻了个跟斗，戏弄的公牛根本摸不着头脑。咱也不知道牛牛为什么对红色这么敏感，看见马路上穿红裤衩的都要追个不停。小伙子可蒙圈了，寻思这公牛为何只追他一个人。
别说是红衣服了，红色的大铁门都得挨2下。一只公牛过来，直接朝着大铁门就发动了猛烈的攻击，埋着头就卡卡点，这不得使出吃奶的力气了，这下牛角可给撞坏了，真是没谁了。这只狗怕不是有什么毛病，竟然对着电网狂吠不止。造成这种现象的原因是什么？不用多说，大概率是狗子被电过了。因为很多狗狗都会用撒尿的方式从地上留下气味，以此来标识领地。这只狗狗也不例外。但电网可不是闹着玩的。当电流通过水传导的时候，狗狗当场被电的一个机灵，于是就有了开头的一幕。农场内电网的安装可以预防很多不必要的意外发生，既能防止猛兽入侵，又能防止农场内的动物出逃，但因此发生的滑稽事也是不计其数。小羊出于好奇舔向电网，结果当场被电得哀嚎不止，匆忙地向远处跑去。看到掩耳狼狈的姿势，人们不由得发笑。本以为这只羊已经够搞笑了，没想到猫咪看到后也来了兴趣，非要上去蹭蹭。结果可想而知，碰向电网的瞬间，当场就被电到起飞，落地后飞速向远处跑去。这场面也是相当滑稽了。电网的出现帮助农场主解决了大麻烦，但在这边的农场内，2头羊儿竟然不顾电网阻拦，和对方打起架来。这脾气是有多暴躁，竟然能无视电流，实在是太牛了。这只小猴子从小和羊儿长大，小羊是它最好的玩伴，最好的朋友。没有任何拘束的小猴子，从小就喜欢骑在羊背上，羊儿也不会介意，而是背着它到处玩耍。调皮或许是它们与生俱来的天性。骑到羊儿背上，小猴子还不忘左瞧瞧右看看，见到还未成熟的菠萝蜜，更是想上去啃咬，最后还借着羊儿爬到树上玩耍，实在是太顽皮了。当小羊要离开时，还来到小猴子身边，示意它该走了。小猴子再次骑上羊背，太有爱了。而在这天，主人拿来半块西瓜，羊儿看到立刻上前啃食起来。远处玩耍的小猴子看到也加入其中，虽然只有1块西瓜，但他们不争不抢，各自品尝，实在是暖心。小猴子的交际能力是很强的，不仅能和羊儿和睦相处，还可以和狗狗打到一起。这不，趁狗狗不注意，它就抱到人家身上。面对厚脸皮的猴子，狗狗又哪有拒绝的道理呢？无奈地背着猴子来到家里，向主人介绍起了这个新结交的伙伴。一头母狮正匍匐在地上，此时的野牛正在它的面前迁徙。野牛看后吓得迅速逃走，谁知半路杀出程咬金，雄狮出马一个顶脸，一口就咬到了野牛的脖颈，将其带到安全的地方食用。看到这里，人们也感叹雄狮的狩猎能力高超，但你敢相信吗？雄狮其实也是妻管严。曾有网友拍摄到这样一幕：一只母狮正在睡觉，此时的雄狮偷摸地靠近后，就动起了歪心思，下一秒就咬到了母狮的身上。此时的母狮被吓了一个机灵，转头就冲着雄狮大吼，这下直接把雄狮给吓蔫了。瞧他低头认错的模样，网友感叹：这还是我们认识的雄狮吗？难道不是大猫吗？下面的雄狮也惹了一个大麻烦。可以看到，这头雄狮被6头母狮围攻并按在地上，其中1头母狮正咬着雄狮的脖子，而其他的母狮也在一旁拔毛的拔毛，撕咬的撕咬。这幅画面真的让人匪夷所思。难道在狮群中，雄狮的地位不是最高的吗？网友猜测这是雄狮出轨了，被自己的妻妾抓包，所以等待他的就是集体群殴。看到不干还手的雄狮，想必他是生无可恋的。雄狮脸都丢尽了。这头公牛是在作死吗？好不容易刚从牢笼放出，他则一头撞向了几十名男人的身上，难道是想要来个鱼死网破吗？好在这时几十名男人身前有保护的木头，这才保住了小命。但公牛则是越战越勇，围着场边转悠了几圈后，公牛就再次出击。公牛想要拦着爷爷我，下辈子吧。此时的公牛发疯似的顶撞木头，这时的男人渐渐体力不支，但还是在与他顽强的搏斗。看公牛嚣张的气焰，想必是吃了兴奋剂了。好在有领头的带领下，男人渐渐恢复了自信，开始一下一上的和公牛周旋起来。而公牛也气得找不到下手的地方，要是这牛没了，想必被气死的，毕竟没人和他一为一。
眼瞅着公牛开始泄气，男人们再次挑衅起来。这作死的方式，小编也是头一次见。看来这群男人是没事找事啊。而他们的作死方法也有很多，有的拿着工具，还有的大声呐喊。谁知在这边，公牛就给了男子一个血淋淋的教训，一头撞向了这位不急不慢的男子。男子瞬间倒地不起。公牛，还有谁？羊角兽只配给我提鞋。狗狗是人类忠诚的朋友，还是家中小萌娃们要好的玩伴？那么狗狗和小萌娃在一起会发生什么有趣的故事呢？在第一次见面时，狗子早已经把小主人当成了自己的主人，跟萌娃的关系更是密不可分。平常在一起玩耍也就罢了，没想到睡觉的时候还要待在一起，抱着宝宝就躺在了沙发上，脸上洋溢着幸福，真是太暖心了。狗狗无时无刻都想要陪在宝宝身边，要是宝宝伤心了，狗狗也会跟着难过，还要想办法去逗小宝宝开心，看着宝宝不哭了，狗狗才肯放心。无论哪只狗狗都是非常喜欢小主人的，陪伴着小主人长大，陪着小主人嬉闹玩耍，小主人想玩什么，狗狗都不扫兴，陪着小主人一起玩，看着真是太有爱了。当然有的狗狗还是有点小糊涂的，女主人出门一趟，直接叫了狗子来帮忙带娃，结果呢带着小主人就开搞破坏了，上蹿下跳的，小主人干啥都不拦着，还要一起捣乱，这可把家里搞得一团糟。出去玩的时候，小主人都不见了，狗狗还要自顾自的玩耍，甚至还要躺地上睡觉，真是没谁了。猎狗在外形上看和狗非常相似，但是它可比狗凶猛多了。猎狗的嗅觉发达，善于在草原上寻找捕肉，而且它们惊人的咬合力为捕食猎物提供了巨大的帮助。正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它们甚至可以在与狮子平分猎物。猎狗属于群居动物，当狮子碰上一个猎狗群，也是沾不到一点好处的。只见猎狗发挥自己的数量优势，将狮子围住，想要在雄狮口中夺取食物。不过，作为草原霸主的狮子也不是好惹的，不断跟猎狗对峙着，最终也没有让猎狗得逞。再来看这边这只狮子，独自面对猎狗群也是丝毫不怕，并且已经有一只猎狗殒命在狮子口下了。周围其他的猎狗们还想寻找机会，但是终究不敌雄狮，节节败退下来。可以看出来，在草原上，猎狗和狮子的关系确实是水火不容的。这边的狮子看上了猎狗刚捕获的猎物，虎视眈眈地寻找着机会，它慢慢向猎狗走近，下一秒被发动进攻。其中一只猎狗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扑倒在地，毫无还手之力。狮子眼见食物到手，没有继续追下去，就这样从猎狗的嘴里抢到了一顿午餐。